看看今天做的这个也特别好。嗯，哎呀，看，一口就上口，咔咔就吃进去以后，嗯，不行，我得来个蒜泥，上来会腻的我都不行。炖的颜色不一样，嗯，完了，太油，你太油了这边。嗯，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一般人吃不了这玩意儿。什么？嗯，猪的好吃，这牛的有股膻气味儿，有股牛油味儿，牛油的膻气味儿。没点儿蘸点料，哇，看配点辣椒酱啊，哎，嗯，哇，太香了。满的，哇，哇，哎呀呀呀，哎我去，看这边，不好挖，哎，
我这发型咋样？理完脸关门，让媳妇自给给我剃的。上次我新疆蒙古，啊，评论区老姐妹说的羊蒙古没煮不会缩水吗？太小了点，这玩意儿煮的时候就小火煮，慢慢煮，别着急，它不会，不会跑。你看，个个都是满满当当。这个倍爽，满满的骨油啊，
这好满满的呢。